耳机啊，我有3不买，像这种堵耳麦耳的我不买，像这种夹的耳朵痛的我不买，像这种啊听不到环境音的我也不买。这都不买，那你用什么？当然是用这个啦，新出的 OWS 开放式智能蓝牙耳机，来感受一下啊。哇塞，这声音怎么样？是不是感觉真是围绕在这个环境中一样？感觉围绕我绕来绕去，像听那个演唱会现场一样。音质好听算什么？你可看好了啊！导航去黄鹤楼。哎，这耳机这么智能啊？那当然了，它呢全部采用的是液体软硅胶材质包裹的耳挂呀，佩戴不入耳，远离耳膜，享受音乐的同时呢，还能够感知到周围的环境音呢。搭配充电仓啊，更是能续航长达120个小时呢。